90年代是我出生的时代，也有人说那是台湾最黄金的年代。去年年底，我买了一台1995年的老车，这台车跟我生于同一个世代，它是当年经典的一款入门越野车，五门版的金吉星。它的外观复古浪漫，四轮传动的内在注定它是一台可以上山下海的好伙伴。然而近30年的岁月让它破旧不堪，这一集跟着我一起把这台老车改造成我心目中的梦幻帅车吧。Hello 大家，我现在呢是在五股泰山区的永利烤翅场。好啦，来跟大家分享一下这次的这个新情况。那这台车呢，其实也是我自己买的第一台车啊。可以看到它的外观就是非常的斑驳。没错，这一次元堂的目标就是要让这台老车重生。一台近30年岁数的老车，要整理它，最直接的方式就是找到一间好的烤漆厂，让它就地复活。这一次我们来到位于泰山区的永利烤漆，给老板评估后，这台车只有一个字：惨。斑驳的漆身，前车主留下的各种贴纸、锈蚀的痕迹，要改造它肯定就是一个大工程。而永利烤漆，他们正是以专业细心、做工精细著称，高品质的烤漆水准让我非常期待。由于这台车真的太斑驳了，我们需要经过非常多道的工序才能完整的修复它的外观，大致上会经过下面几个步骤：全车拆除、玻璃拆除、研磨打底、二度底漆、贴车进炉、色漆涂层、校正安装等多项工序。而现在的第一步就是全车拆除了。现在呢在烤漆厂这边，然后反正这个师傅就是现在正在帮我做这个拆卸的动作，那完成之后他会帮我做一些打磨啊、钣金的一些修复吧。那刚刚老板其实有跟我讲说，我这台车其实其他东西都还算好处理，可是因为它是一台户外的越野车嘛，所以它的这个屋顶因为受到这种日照的影响，所以可能会比较有问题，因为它其实上面可能都有一些锈蚀的状况，所以到时候在处理上面可能会是最费工的。我目前看起来，我自己觉得这台车拆起来的状况，我觉得还算 OK， 没有到看到很严重的锈蚀或什么的反应这样子。好，我现在又来到了永利车厂。那今天呢，这个我的车子已经正式的全部都拆装完成了，所以今天他们就是要正式开始进入打磨的动作。那我想说，我就来记录一下这个整个打磨的过程。现在已经，哇塞，已经大拆特拆了。因为我刚刚想说自己的车要自己参与一下这个打磨的工作，所以我就请大哥说我可不可以自己来试一下。简大哥就让我来，他就让我就是自己来玩一下。亲身参与汽车的改造，对于这台车仿佛又多了份特别的情感。看着一台本来超级破旧的老车，在永利车业的巧手下，原本有凹陷的地方、有锈蚀的地方，都在细心的做工下逐渐恢复原状。从打磨到上补土，每一道工序都可以看到老板的坚持。终于来到上完底漆的那天了。其实在我看到底漆上去的那一刻，我就觉得这跟之前的样子已经是判若两人了。听说好像一般车也不会上到全车，只是我原车的车况太差了，所以全部都上了。然而你也看到永利对于每一个细节的把握，而所有这一切终于要迎来重头戏了。今天来呢就是要来跟师傅就是来讨论烤漆的颜色，然后这边呢就是有非常多的，这个是什么油之类的。我这个人比较没有什么想法，就是想要一个复古 outdoor 一点的颜色，所以就朝沙色这个方向去做挑选。挑色这件事情真的不能只看照片，建议还是要来现场看看实际颜色，因为我当天实际来看的时候感觉真的很不一样。老板细心的现场调色给我看，确定我的最终颜色后，便正式进入上色阶段了。然后呢，今天呢就是我们的签车日了。
因为昨天已经最后的玻璃已经完成之后，今天就是我们正式的看到这台车烤完漆，然后呢刷好玻璃最后的样子。我现在已经正式的抵达这个永利车厂里面，今天就是签车日了，然后我们的车子烤好漆的车子就在我们前方，我们带大家去看一下。 Oh my god， 根本是整个车厂最亮眼的存在，回头率超高，真的。这个是我们取名为黄金猎犬色，虽然说它跟黄金猎犬好像没什么关系，这是小莫取的，因为我本来想要再棕一点啊。对，但是最后出来的颜色我也非常喜欢，来公布真正的颜色给大家看。改造完成。这一次的我考的颜色就是这个，算是卡其色沙色的颜色。最棒的重点是，其实他们在这个帮我们烤漆的过程中，会随时的跟我们去做讨论，然后所以呢，最后它的成品就会非常符合你的期待，包含是哪边要烤，哪边要拆啊，然后呢玻璃啊，还有就是一些细部零件的部分，你想要烤什么色，都可以跟老板他们做讨论。欸、真的很漂亮的，我觉得真的是要就买这种老车，然后烤成自己的颜色。没错，我要跟大家讲，这台车呢，其实它最后的烤漆价钱，整车，因为我的这台金吉星有20几年的老车，所以当时老板给我评估的话，我做这台车的价钱是8万块。其实8万块是做工非常细，当时比价很多家，但后来我就觉得永利他们做工是最用心的，包含是他们前期的讨论啊，还有就是实际上出来的成品，还有它一层一层烤漆的这个用料跟这个它每一层的这个什么精油啊什么的，这样一层一层上上去，所以最后出来你的完成品是会非常的漂亮，然后呢也比较持久，这也是为什么我最后选永利的原因。我的这台车啊是有点半拆烤，就是它没有全部把全车拆然后去做，就是你看得到的地方它帮我做烤漆了。我这台车呢，除了烤漆之外呢，这个是费用是不包含，是我自己换这个新的这个胶条啊，还有就是更换新的玻璃，因为当时我的玻璃其实有点老化脆化，所以我玻璃也是花了什么快4000块，将近4000块换更新。那最后出来的成品就非常满意啦、啊。那不管是像前保啊，还有这个水箱护罩部分，其实那时候老板他们都有跟我讨论，然后最后我们就是全部漆消光黑，然后呢，我的后视镜啊，还有我的这个门把手也全部都漆消光黑，所以就呈现出来的质感是我超喜欢的。外观完成之后，我们就下一步我们就要去做隔热纸跟这个机车的前后座椅的全部更新。那希望大家能期待一下。想不到换了一个颜色，车子就有天壤之别。然而外观改造还没结束，这台车还有一个大问题，就是破损的隔热纸。接下来呢，我就是要为这个金吉星戴上一副呢帅气的太阳眼镜。那当然第一点，除了我就是希望它的外观是要帅气之外呢，我会做这个隔热纸的更换，当然还是有现实的因素啊，就是我的这个原本这个车子买来的这个隔热纸，它其实已经损坏非常严重，有很多地方它都已经有那种破损啊或什么的，所以这绝对会影响到隔热纸嘛，就是一定是它的隔热功能是很重要。现在整个车子里面明明就有开冷气开到最强了，但体感还是很热，因为它一直散发一些热气进来。因为我觉得最明显的是你的手摆在阳光照的地方，就是可以感觉到那个热。说了这么多，其实我就是打算把隔热纸全部重贴。然而隔热纸的品牌这么多，这一次元堂早早就锁定了第一男神王阳明曾经代言过的品牌格林威他们家的产品。男神代言过的感觉就是帅。而这一次我们选择的店家，这是位于桃园的专业隔热纸贴膜店家赏心。除了他们专业细心外，更有着隔热纸界公道伯的称号。才刚抵达上新，店家马上就迅速的开始服务。
其实来之前就有先跟店家预约，并说明这次想要贴的就是格林威的隔热纸，所以上新的团队完全不耽误时间的，一进店就开始将我原车的隔热纸拆除，流程上简直行云流水，一气呵成。接下来我也请老板跟我简单介绍几款隔热纸，让我做挑选。现在在挑选这个颜色的，可以看它的这个透视率，好吧？你们贴的是这个吗？帅哥，就是他，是我们帅哥代言，是这个吗？对不对？对啊。哇塞！大家，我现在呢已经抵达上新了，然后我现在就是要请老板来为我介绍一下我等一下要选的隔热纸。那我们先请这个廖店长。Hello， 大家好。廖店长，因为我就是呢老车翻新嘛，然后就是要换隔热纸。那我是有锁定格林威他们家的比较高端的一个产品，我稍微查过。我想说你帮我看一下他们家。你比较推荐我可以选什么样的尺寸？好，来我们这边看一下。好，那因为这个牌子哦，他们算是一个 CP 值很高的产品。那像比较高端的部分，我们有 G 跟 GD 系列。G 跟 GD 系列，对。那其实这个系列哦，他们隔热率就很高了。对，但是他们还有新出一个抗菌膜。基本上以车用来说，算是全台唯一的，全台首创，就是病毒不会残留在隔热纸上面超过24小时。对，所以对一些有小孩的啊，因为小孩会东舔西舔，东摸西摸，对对对对，其实这个就还蛮重要。了解。那像隔热率的部分，他们的隔热也会比 G 跟 GT 来主热率来得更好。这一点就对我来说蛮重要，因为我觉得我们跑户外，所以可能跑到山林啊，或是户外的环境，那个阳光曝晒。对啊，对啊，对啊。所以如果隔热率如果比较好的话，可能冷房效率啊，对啊，那个方面也比较好。对，对的，压缩机也比较好，毕竟是老车了。经过廖老板详细的介绍，最后我们选择了 GS 御手系列这款隔热纸，算是他们家的高端产品。除了高隔热率外，更是主打抗病菌的防疫效果，算是全台首创了。由于这台车未来还是希望走一些户外的路线，所以最后选择的透视率分别是前挡35%、前门15%、后门则是5%最黑的系列来做搭配。我觉得我们应该就选一个，好，就依照你的建议啊，因为我其实就相信你们的专业，那再请你们帮我就是做试做一次，可以啊，没问题。选定隔热纸后，就进入施作过程啦。上新迅速的帮我们裁切塑形，并细心的进行贴膜的动作。这一次选择格林威的产品，其实做了不少功课，现场实际的质感也非常好，甚至用旁边的仪器直接感受了隔热效果的差异。御手系列独家的防疫效果，我觉得对于有家庭有小孩的也非常适合。贴上去的成品不仅外观上够黑够隐私，从车内看出去的视线却又非常的清晰，我个人是真的蛮满意的。各位观众可以看到，我的隔热纸已经全部都贴心了。然后你看到旁边吗？黄杨敏，我就是冲着他，好不好？现在贴着他，跟他一样的隔热纸，像这个姿势，可以吧？我们来看一下，超级，我跟你讲，刚真的是，其实我考完漆之后，整个感觉是不一样，但是那个窗户真的是有够烂，但现在完全是不一样的状况，超黑，黑的，就是车子嘛，就是要这样子才有一个对比嘛，而且完全，如果你担心就是你里面的东西被看到，现在是完全看不到，可以在里面做换洗。你进去里面是吧？你进去里面看看而已。看一下，就我去驾驶。感觉，而且他们贴的非常好，超有质感，真的贴的很好，而且他们速度消除。对，还有一个，2013英伟，这贴起来蛮帅的。直接说你是王阳明的那个隔热纸，这贴起来蛮帅，真的是好看的。哇，好帅，赢了。好，我们继续看一下，看一下里面的感觉怎么样。你从里面看起来外面会很暗吗？它看出去是有点蓝灰色的，然后之前我有听他们说，就是这个是就是介于，就是说因为好像蓝色还是什么的，他们是看出去可能会比较疲劳，但它这个是介在中间，就你也不会很疲劳，然后它又会就是有抗 UV 啊什么什么的功能。最重要的是我选的这个产品是全台唯一有这个抗菌的功能，所以我觉得蛮不错的。
好，好，我从后面看一下样子。哇，真的很黑，侧面蛮黑的，正面。我觉得我们等一下开出去应该就会有超级明显的感受，因为我们刚开来的时候就觉得说，就是阳光照到，今天天气很好嘛，就觉得很热。然后刚刚他们厂商也有讲说，就是真的贴了之后，冷房效果还有就是那种隔热的感受应该都会差很多，就你不会觉得外面的阳光直接照到里面很热。赞。接下来呢，就准备要前往下一个地点，就是要清理我的汽车内装。我们马上出发，拜拜。实际上路后最强烈的感受就是优异的隔热效果啦。对于一台老车来说，我只能说真的差很多。隔热纸换新后，常常外面艳阳高照，却以为太阳没有很大，一开窗马上热气逼人，真心非常推荐。这一集老车改造计划彻底印证了一句话：人要衣装，佛要金装，老车也要烤漆装。原本破旧斑驳的一台老车，重新全车钣金烤漆后，又像是一台新车了。然而改造还未完成，现在的它可以说是金玉其外，败絮其中。下一集我们就要进行内装大改造了，究竟原厂还要进行什么样的改造呢？请锁定元堂混哪里老车翻新计划，我们继续前进。我是元堂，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不要忘记订阅、按赞、加分享哦。元堂混哪里，我们下次见，拜拜。